各位好，今天跟各位介绍第6章土木工程与古文明生死关键的个案分析里面，第一部分的A Mesopotamia 古文明这一部分啊。那么西方文明在寻根的时候啊，通常是从最东方的Mesopotamia 开始，那一路向西呢，经过希腊、罗马，今天的欧洲列强的地区，到美国啊。那 Mesopotamia 史前文化可以回溯到西元前8000年啊，到西元前3500年的这个叫新石器时代啊。那么是4个大河文明里面的最早的一个啊。那4个大河文明呢，包括 Mesopotamia， 这个有的人叫做2河流域啊的文明啊。那么另外一个尼罗河文明，还有印度河文明，还有黄河文明啊。那么因此常常被许多学者把Mesopotamia 文明的开始加上一个文明的曙光或者文明的摇篮这样的称呼啊。那么 Mesopotamia 它的文明大约是在西元前3500年诞生在尤拉法底河以及底格里斯河这2个流域里面啊。它的证据呢，是许多刻画在泥板书上面的楔形文字，还有它前身的象形文字，还有许多土木工程，包括引水灌溉系统或者叫做灌溉工程系统、城堡、宫殿，还有雕刻或者绘画在工程结构上的图案，以及古文字所呈现的表征、历史记载与文化啊。那么这张图呢，就是介绍这个2河流域的地理位置啊。那么它这2条河最后汇合在一起，流入那个波斯湾啊。但是这2条河的发源地都是在土耳其啊。那么底格里斯河就从土耳其然后经过今天的叙利亚跟今天的伊拉克的交界的地方进入现在伊拉克的地方，在古代呢叫 Mesopotamia 那么幼发拉底河呢，由土耳其进入叙利亚，再进入今天的伊拉克有的古代的所谓 Mesopotamia 的地方，然后再汇合进入波斯湾那么这上面有几个黑点，就是古代的几个城市像乌尔、乌鲁克、巴比伦、亚述这几个在这 Mesopotamia 古文明里面最有名的一个大城市那么这个 Mesopotamia 刚才讲了，西北有叙利亚，有土耳其，那东边有伊朗，那西边有约旦，还有西南边有沙地阿拉伯所以其实它是在很多列强环视的一个地带那么 Mesopotamia 史前文化期呢，大致是从西元前8000年到西元前3500年这段时间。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它有哪一些土木工程那么在6600年 BC 到5000年 BC 左右，它开始制作铜器开始引水灌溉，
就是建设灌溉工程，还有它并且形成聚落啊，那逐渐呢出现街道跟商业行为啊，那么接着他们的祭祀文化开始啊，建筑了一些神庙啊，那么5000年 BC 到3500年 BC 的时候，他们的房屋建筑呢规模呢就慢慢达到一个中型的规模啊，有3进啊这种规模。那么世界上最早的一个发展完整的城市呢，是兴起在苏美的文化区啊。那么这里头有2个城市啊，一个叫乌鲁克，大致是在西元前4个世纪的时候就把这个城市建设完整。另外叫做乌尔，是在西元前3600年左右就把这个城市呢建设完成啊。那么这张照片所看出来的，就是这两河流域或者美索不达米亚一个最古老的城市叫乌鲁克啊。那么这个乌鲁克呢，它存在是在西元前4100年到差不多2500年左右啊。那么有一种说法呢，是说西元前4000年到3200年左右啊。那么目前这个城市呢，已经成为废墟。那这张照片所看到的这个废墟的照片呢，只不过是一部分而已啊。它的废墟比这个规模还大许多啊。那这张照片当然非常难得了啊，因为伊拉克现在年年战乱，要到那里去旅行也是非常的不容易啊。那吴广生先生呢，他去到现场拍了这张照片啊，送给我们来观赏啊。那么这个也是乌尔城的废墟哈，乌尔城。那么乌尔城规模也比这张照片所看的还要大许多啊。那么这张呢，看到相当重要的一部分，还有它的后方右后方那里可以看到这个古代啊他们的这个阶梯式的金字塔式的神庙啊。那么这个阶梯式的这个金字塔式的神庙呢，大部分已经被毁掉啊。当然有一部分残留下来的东西。那外面看到一个比较完整的结构呢，是1980年代伊拉克总统胡森把它重建出来的啊。不过这胡森后来在美国攻打伊拉克的时候被美国兵杀死啊。那么接着呢，他就开始发明这原始的文字，建立世界的第一个大城。这个阶段呢，是在西元前3500年到2900年左右啊。那么在3400年 BC 的时候，他发明了象形文字，并且制作了泥简，就是很多泥板书啊，把它串成一本书啊。那么不过后来这个象形文字慢慢的就被另外一个文字所取代啊。那西元前3100年的时候，城市就普遍的兴起。那西元前3000年的时候，苏美地区呢建立好几个城邦，就每一个城市呢就是一个邦国啊，或者说是一个国家啊，一个城市国家叫城邦啊。那西元前2900年的时候，乌鲁克成为
当时世界上最大的城市啊。那么城墙之内面积有6000平方公里，居民的就有5万到8万。那这个是在讲它已经发展一个很完整的城市的时候的情形啊。那我们前面讲过，它更早的时候就开始建设这个城市啊。那乌鲁克里面又建造这个塔式的神庙，或者金字塔式的神庙啊。那么这个乌鲁克呢，在西元前2000年左右开始衰落，在西元后700年的时候，就整个城市就被放弃了啊，慢慢就成为一个废墟哈。那么在2900年 BC 到2350年 BC 这段时间呢，那么这个主要的重点是说，人类的第一个文明就在这里诞生了啊。那么主要2900年 BC， 苏美就进入城邦林立的时代啊。那西元前2750年到2600年的时候呢，那苏美人将象形文字发展成楔形文字啊。那楔形文字开始有了之后，就有书写的记录下来了，它历史就开始有记录了啊。所以就等于说苏美人这个时候呢，就进入了文明时代啊。因为有文字有书写历史，那就算文明必须的条件已经有一个已经满足了啊。那么楔形文字发展成熟啊，并且刻画在数量非常庞大的泥板上面啊，那人类的进入所谓信史时代，就可以足以让人相信它的历史的时代，因为它有书啊，有书写历史。虽然这个文字是刻画在泥板上面，因为当时这个地方缺少其他的可以可以把文字写在上面的这个材料，这个地方还没有文章，它的树也很少，所以很少树皮啊。那么可能石板也不是很多，所以就用粘土做成的泥板，把文字刻在上面啊。那么这个是一个 Mesopotamia 这个楔形文字的泥板书啊。那这一块泥板呢，是个人请人从法国罗浮宫买回来的一个标本。那这个标本跟它原始的泥板呢是一模一样大。那它的楔形文字我们虽然看不懂，但是专家可以看得懂啊，它这个笔画还非常的清楚啊。接着这里又是另外一块泥板书啊，就胡广生先生在伊拉克博物馆呢拍到的啊，那也是楔形文字，里面的这个文字笔画还是非常的清楚的啊，虽然它是雕刻出来的啊。那么接着在2700年 BC 的时候，这个尤拉法底河的流域发生大洪水啊。那后代的传说很多了啊，但是把它这个传说写在文字上面，用文字写在板子上面的啊。那么有第一个是在1640年 BC 的时候，有一个人写了一个诗集啊。那么第二个在1100年 BC 的时候，也有另外一个人写了一个诗集啊。
那么第三个就是叫圣经的创世纪里面啊，他也把这个洪水的事情呢写在里面啊。那这个是这个创世纪这个圣经的书写本，应该是发生在西元前1000年到500年的时候啊记录下来的啊。但是这个美索不达米亚，它有把这个大洪水的这个传说呢记录在泥板上面啊，记录在泥板上面啊。那么这个就是刚才我们讲的第二个啊，这个Gilgamesh 这位先生他的诗集啊，它里面的记载，书是比较早就出现了，前面所讲的西元前1100年就出现了，但是把它刻画成这个泥板，在泥板上面呢，是要到西元前7世纪的时候才刻画成功啊。后来这块泥板呢，被亚述王朝的国王啊，把它拿去收藏在他的叫做尼尼微城的宫殿里面啊。那么后来因为这个伊拉克这个地方呢战乱不断，那么现在这一块大洪水泥板书呢收藏在大英博物馆里面啊。那么这个就是大洪水的泥板啊，那上面用楔形文字刻了这个大洪水的这个传说啊。那这个人所写的诗集呢，所刻在泥板上面呢有几十片啊。那这一片呢是专门在讲大洪水的事情啊。那这块泥板后来被大英博物馆收藏。那后来有一个人对这些泥板有兴趣，那一片一片去研究。后来在这一片，他已经解读出那个楔形文字，就把这一片解读出来。它里面写的就是大洪水的这个故事啊。那这一片，个人也是从这个大英博物馆买来的一个标本啊，跟原来尺寸大概是一样大啊。那么在2350年到2004年 BC 的时候呢，乌尔第3王朝就建造出阶梯式的金字塔形态的神庙啊。那么这个照片我们前面也看到，一张照片里面的一部分啊。那等一下我们会看到更清楚的照片啊。那 BC 2004年呢，乌尔城邦被灭掉了啊。500年 BC 呢，乌尔城邦就被废弃掉，成为废墟啊。那么这个就是乌尔王朝所建的阶梯式的金字塔式的神庙啊。那有的人叫简称阶梯式的金字神庙啊。那么这个也是吴广先生在现场拍到的啊。那外面这些看起来很整齐的，就是1980年代伊拉克总统胡森重修出来的啊。那上面凸出来的一个比较没有那么整齐的，就是古代的阶梯式金字神塔的残留下来的一部分啊。那么西元前2004年
到1595年啊，也是西元前，就由巴比伦啊统一了整个Mesopotamia 的地方，建立起巴比伦帝国啊，而且他颁布了一个汉谟拉比的法典啊。那么这个巴比伦时代，因为是前面的一个，因为后面还有另外一个，所以把这个时代的巴比伦时代呢称作古巴比伦时代啊。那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基督教圣经里面谈到了亚伯拉罕啊，他是诞生在乌尔的地方啊。那么这有许多文献呢有记载啊。那么这亚伯拉罕呢是希伯来人、阿拉伯人以及闪族人的共同的祖先，也是犹太教、基督教以及伊斯兰教的共同的先知啊。那么亚伯拉罕那个时候在乌尔的地方，可能是因为环境有所变化，生活不容易，就带领了他很多族人啊，就其实是古代的那个时候是希伯来人，后来又变成以色列人啊。那么从这个乌尔啊，那么向北转西北转东，到后来的所谓迦南地区啊，迦南地区。那么迦南在基督教圣经里面是说是他们的神啊许诺给这些人的地方啊，他们就定居在那里啊。那么这亚伯拉罕在乌尔的住家现在被开挖出来了啊，就是说里面呢一个大房间呢是当年亚伯拉罕居住的地方啊，这也是吴广先生在现场所拍到的啊。那么西元前1800年到609年的时候呢，出现了一个叫亚述王朝啊。这个亚述王朝呢是阿摩利人在Mesopotamia 北边呢的人啊，他跟亚述人呢这个的原住民啊一起呢联合起来组成一个叫亚述人的国家，他们也自己称为亚述王国啊。那么西元前879年的时候，那国王呢把他的皇宫呢迁到另外一个卡拉城里面啊。那皇宫大门呢是有立了石雕啊，这个石雕呢身体是兽的身体啊，脸孔是人的脸孔，是人面兽身像的石雕啊，在皇宫的大门那里，等于当作他们的保护神啊。那717 BC 啊，他萨拉宫2世将首都迁到另外一个地方，叫杜尔瑟鲁金的地方啊。那新都城呢有7座城门，都建有塔楼，还有人面兽身保护神的石雕啊。那么后来又有一个希纳基利这个国王呢，又将国都迁到尼尼微城里面。这尼尼微城是规模非常大的城市，面积呢有700公尺，城墙的长度呢有12公里，宽度45公里啊。那并且有15座很大的城门啊。那
北门内有2座带翅膀的石头的牛的雕像那并且建立王宫那王宫的墙跟大门口都有浮雕那么这个是古亚述王朝人面牛身像的石雕那这个各位可以看它的脸孔是人的脸孔，身体是牛的身体，怎么看呢？就看脚因为他们的脚的牛的脚所以小的这个身体呢是牛的身体，那面孔呢是人的面孔那这个也是另外2个人面兽身石雕也是亚述王朝的但是这里呢2个是不一样的，一个人面牛身石雕，就看它的脚是牛的脚，另外我再看过去的左边是人面兽身的石雕，因为它的脚呢是狮身的狮子的身体从它的脚可以看出来。那这是个人在纽约大都会艺术博物馆里面拍到。那么同样的个人在这个纽约大都会艺术博物馆从侧面拍这个人面兽身像他还带了很大的翅膀的一个石雕像那么另外一个就是牛身人面牛身像的石雕，从侧面拍到的。好，那么接着下来，又在原来巴比伦城里面建立一个巴比伦的王朝那因为这个王朝跟古代的巴比伦的王朝呢中间有中断所以古代的那个叫古巴比伦城或者古巴比伦时代，那这个叫新巴比伦时代那这个新的巴比伦时代是存在于西元前626年到西元前539年这段时间。这个新巴比伦城呢是一个非常强大的等于帝国对外扩张领土那么他将巴比伦城扩张到幼发拉底河的西岸那么成为全世界当时最大的城市并且建了桥连接两岸的地区那么2道城墙，还有好几座神庙，还有建了大塔庙，那俗称巴比伦通天塔可能是在西元前614年建的那么就叫圣经旧约里面称巴比伦通天塔叫巴贝尔塔Tower of Babel那么这个塔呢，传说或者就叫圣经里面讲的，就是说这个塔建呢是想建可以通到天堂里面去那后来因为天神觉得不让他们这么做，就把这个塔把它摧毁掉了，不要让人可以从地上跑到天堂去那又传说国王里面的一个国王在西元前600年的时候建了所谓空中花园空中花园这2个都是非常有名的这个新巴比伦时代的工程那么这个是画家画下来的这个巴贝尔通天塔的残留下来的这个模样是画家画下来的
到底这位画家有没有到现场看到呢？我们不知道。那现在这个通天塔也是找不到这么完整的这个结构体了啊。那这个原来只是一张画，个人照了这张照片也不是从画上面copy 下来的，是日本四国有一个叫大冢艺术博物馆里面，他用瓷器瓷板他得到授权，把这原来的画把它烧在瓷板上面，但是这个画很大，他用3块瓷板拼凑成一张画跟原来尺寸一样大那这张画烧在瓷板上面它的颜色跟原来的画是非常相近的而且它永远不会褪色。原来的画即使放在博物馆里面有空调保护它，也是慢慢会褪色那么这个瓷板呢就不会褪色下。那这个也是画家所画的巴比伦空中花园的样子可能也是凭他想象的样子。它的背景比较远的地方看起来也是一个通天塔的样子然后这又是另外一个画家画出来的巴比伦的空中花园。那么现在日本的一个非常杰出的安藤忠雄这位建筑师，他的设计出来的建筑有一个特点，全部是清水混凝土那他在日本淡路岛的地方建设了一个梦舞台的所谓百段院。百段院呢就模拟这个古代的空中花园的地方。那么这个淡路岛这个地方呢是本来开挖出来，把那个石材跟土壤把它运到大阪湾去，把的关西机场把它填海造地造出来，形成关西机场。那么这个地方因为被挖开来了，怕对环境有不良的影响，所以大部分的种树把它复育出来。它一小部分呢就建了一个植物园，室内的植物园规模很大那建了这个现代的空中花园，还有建了观光大饭店、国际会议厅这样子那新巴比伦时代的城市有8个非常雄伟的城门跟游行大道它的北门就有它是用一个女神的名字来称呼这个北门的名字，叫伊西塔 Gate 它的门道以及门外的城墙都贴了蓝色的珐琅瓷砖那这个墙面的装饰呢，代表神明的动物的雕刻呢，有差不多600个那游行大道两侧的很厚的墙呢，用的釉砖镶砍出走姿的大狮子，有120个有120个那西元前539年，波斯帝国占领了巴比伦城，那新的巴比伦王国就灭亡掉了那波斯文化呢，就逐渐的取代美索不达米亚的
文化啊。那么这个是我们一位校友啊，王鹤祥先生到柏林博物馆的新巴比伦城的这个模型啊的一个缩尺模型，把它缩小的模型啊，由柏林博物馆把它做出来，放在博物馆让人家参观。但是柏林博物馆也建了一个相当大的规模，跟原来的一样大的城门跟城墙啊。那各位可以看这个献给伊西达女神的这个北门哈，里面有很多动物的雕像啊，这些动物的雕像都代表了某一种神明啊。那么这个吴广生先生在伊拉克现场照到了这个北门的照片啊，那么颜色看起来跟柏林博物馆里面看到的不完全一样，但是结构、形状以及雕像是一样的。那么在柏林博物馆里面，新巴比伦这个游行大道的墙啊，贴了釉砖啊。那据说有一部分来自伊拉克，有一部分仿制出来啊。那么上面最出名的当然是狮子的这个用釉砖贴出来的像啊。那么这个像这个在纽约大都会艺术博物馆也有一些数量不是很多。它也是从伊拉克拿到了釉砖，镶砍出墙跟狮子啊，它并不是一整体的，而是一块一块砖拼凑出来，背景的城墙，还有前面的狮子都是釉砖贴出来的是个人在纽约大都会艺术博物馆拍到的好，那么美索不达米亚古文明衰亡的过程呢，大致上是这样：西元前539年之后，波斯因为征服了这两河流域或者美索不达米亚，所以波斯文化呢逐渐就取代了美索不达米亚的文化那么西元前482年，巴比伦人起来反抗波斯帝国的统治，但是因为打仗的关系，所以巴比伦城呢损坏的非常的严重那西元前331年的时候希腊的亚历山大大帝攻占了巴比伦城亚历山大大帝他尊重巴比伦的文化，重修了已经损坏的神庙那323年呢，亚历山大大帝在巴比伦就古代的新巴比伦城的皇宫里面生病过世了那么这个西元前312年到281年的时候美索不达米亚包括巴比伦被另外一个叫塞琉古王朝统治掉了那么它主要的是以这个希腊式的这个文化慢慢来取代这巴比伦的古代的文化这样子希腊式的文化取代了巴比伦的文化，等于也是美索不达米亚的文化那么从此之后呢，美索不达米亚有很多内乱跟很多外患战争不断，包括基督教、波斯人、阿拉伯的穆斯林人、土耳其人等等
在这里打来打去最后就成为今天的伊拉克战乱还是不断那美索不达米亚古文明衰亡的原因呢，主要呢，根据我们的观察，美索不达米亚在所谓回沃的月湾里面尤其是在回沃月湾的重心里面，它有很充沛的河道河水，所以可以发展出很好的农业，而且在它发展出来的时候，四周的各个国家还非常的落后，所以它是农业的发展是领先了周围的国家，但是外面有很多强大的敌人包括波斯、西台、埃及、土耳其、希腊、罗马外面有这么多的强大的敌人，内部呢很多城邦又互相打仗所以当这个美索不达米亚国家力量很强盛的时候，那野心过度的膨胀，所以野心过度膨胀，有攻无守是说到处去打仗去侵略人家，而没有想到要防守。但是，一旦很强大有力的敌人来攻打的时候，地形上没有可以防守的地形然后也没有努力的去建设出一些城堡与长城来防卫敌人所以他永远是在侵略跟被侵略的轮回当中有时候侵略人家，把国家膨胀得很大，那有时候敌人力量比他强的话，又被敌人消灭掉，所以这种轮回一再的重演那么伊拉克在1990年8月，他又侵略科威特也是一种自不量力的这种传统重新再表现出来。那这一次当然被美国强大的力量打败了打败好，谢谢各位，我们这一章呢就跟报告结束了。